我一生的研究都是希望这个大自然可以大量的走进城里头，这个所谓的城市生态就是这个意思啊。我要把这个城里头的大自然保留下来，改良改善，还有就是没有大自然的地方，我把它建立起来。在香港啦，城里头的地面上的重视的空间很少，但是香港很多大楼屋顶都是空的，都是浪费的。我看到空的屋顶，我就觉得是浪费的，所以我是想办法把这个屋顶绿化。我当时在英国念博士，就念这个土壤科学的，主要是搞这个土壤结构，就看这个物理和化学成分怎么样改变这个土壤里头的结构。后来读完以后了，就香港大学聘用我了。当时的香港大学是没有什么人做研究的。政府也没有经费给老师做研究，我就跟院长说，我希望做点研究，就请求他给我一点经费，他就给了我4000块港币，所以我就决定研究一个项目，就是不需要怎么花钱的，但是呢，就用那个努力用汗水来代替这个经费，那就每天就带着一个背包，一瓶水，一棵树的有系统的收集这个平铺的数据。